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如果是有八字手相面向风水方面的困惑呢，可以进行关注。我们看这个手相是不错的，金型手掌啊，厚实方正，根基不错，根基好，做事啊是有胆量有魄力啊。那么主纹路呢也是非常清晰，身长有力，能力强，素质高，没有什么干扰纹啊，个人能力非常不错，得了机遇呢就容易出成就，没有什么干扰纹，说明呢一生发展是比较顺利的啊，没有什么大的波折起伏，财功饱满啊，这个是命局里面不缺钱，财运比较旺啊，情陷无伤，可得幸福的姻缘啊，这是非常好的手相。无论是从手型、色泽还是纹理来看，我们看这个天文、人文、尾部都分叉啊，感情上必然是有波折的啊。这个黄线双地纹，第一，易得家庭长辈的庇护啊，这易得帮扶啊。第二个呢，个人命硬，可亲人，需要离家外出发展啊，这是。从这个双地纹可以看出这一点。我们看这个是木火通明之手相啊，根基不错，但是呢问题也多啊，手指缝隙大啊，手枯是不利于贵门啊，就是说不利于宫门仕途发展啊，所以说可以在办艺术类的行业发展，比如说设计啊，啊这个文体卫教类啊，这个传媒类啊等等都是可以的。同时呢还是大川子长，大川子长是利于城市发展，东方南方大城市去闯闯，那里的机会多，成就大啊。指缝漏财呢是不能自己创业独自去创业求财的啊，需要合伙啊，这个是跟有些犯小人的手相不一样，有些人犯小人的手相合伙就容易漏财，容易这个出现这个亏损。那么这种呢就是你本身漏财就需要找一个啊，找一个非常会算计的一个好朋友，交心的朋友去合伙啊。那么川文是不利情缘啊，命局里面犯情伤，克姻缘，并且呢天文人文呢，天文和人文呢都尾部分叉，是容易这个犯情伤、犯烂桃花的一种特点。我们看这个啊，金房子纹啊，这是整个手相来看，金屋子纹已经形成了啊，这说明了什么呢？说明了你这个运势当中固定资产方面的还是比较到位的。断掌同时也是断掌，脾气不好，易冲动、易怒、易犯小人，人际关系处理不到位啊。初期呢不易得帮扶，所以说初期波折比较多，但是断掌之人抗压能力也强啊，凡事可以扛得住，有担当，有发展啊，有责任。手上金屋子纹呢，我们说35岁开始呢，房子车子都可以凭借自己的能力拥有啊，只是断掌之人呢克姻缘犯情伤啊。好了，有关这个手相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。如果是有八字手相面向风水方面的困惑呢，可以进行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